在清朝道光、咸丰时期，当宰的渔业已经发展得相当蓬勃，也带动了打缆、渔具、造船和渔缆等相关行业，越来越多的渔民在当宰生活，以出海捕鱼为生。由于海上的渔民往往面对恶劣的天气，实在是相当危险，所以他们都会供奉一些能保佑他们出海顺风顺水、渔获丰盛的神明。昔日的小镇风貌和古老的庙宇至今仍然得到好好的保存。今天由我和历史学者蔡佩林小姐带大家一起游览漫步澳门街之认识澳门的其中一条路线——当宰庙宇。相信大家对天后这位神明都很熟悉，因为她是海上的守护神，所以庙宇都是临海而立。在天后宫面向的南边，就是古代当宰的海岸线。海边有一块刻上“天后庙税地”字样的大石，标示了早年天后宫的所属范围。而大石现在已经成为旧城区与新城区的分界标记。这间天后庙比较特别的是，庙内摆放了一艘龙船的模型，据说龙船上放有200个雕像。雕像是为了纪念当年200个志愿剿灭海盗的居民，可惜的是现在只剩下空船，而雕像也早已不知所踪。由天后宫沿高丽雅斯丽华街向前走，就可以抵达三婆庙。据说庙内所供奉的三婆神是天后的第三子，同样是海上守护神。三婆庙是在1845年由拖船为生的水上人加上本地的商户渔民筹款兴建的。三婆庙其实是依附在一块大岩石上所建成的，岩石和部分庙宇连在一起。庙内的神龛是凿开岩石设置成祭台的，这间更是全澳门唯一一座三婆神庙。 Zoe， 你知不知道为什么三婆是海上的守护神，但庙宇却在山边而不是临海呢？我当然知道，根据历史记载，古时候三婆庙的一带其实是海边，而现在在三婆庙附近仍然有一座葡式的水景耕亭，也就跟我们说明了这附近其实曾经是海边。在天后宫相隔一条街就是北帝庙，北帝即是北方真武玄天上帝，他同样是水神，相传他统领北方的道教大神和所有水族。每年农历3月初3日，在这边都会举办庆贺北帝诞。根据老街坊说，昔日每间庙宇都会抬出銮舆恭迎行宫，把各神祇供奉于戏棚上位看大戏，场面是非常热闹的。另外，在庙宇中轴线中央的平门会在北帝诞时打开，让北帝神像正对戏台，在庙宇内观赏神宫戏。由于填海造地加上各项大型交通设施的相继落成，使当宰的人口和行业迅速发展。当宰由最初的村落逐渐变成新城市。虽然是这样，但这些经历悠长岁月的民间传统信俗和庙宇仍然得到很好的保留，除了让信众祈求参拜外，更可让游客和本地居民参观游览，借此加深对当宰的认识。多谢蔡小姐为我们介绍这么详细的当宰庙宇故事，如果观众有兴趣的话，欢迎大家亲身体验当宰庙宇这条路线。